一早起来，詹姆斯哈登和二哥就携手为各位快船球迷献上了一份莫大的惊喜。他负责打球，我负责吹牛。客场征战丹佛掘金，我们赢了。詹姆斯哈登狂砍23分，6板16助攻，外加最后时刻4罚锁定胜局，将超级持球大核的本色演绎的淋漓尽致。而可怜的约基奇今天全场狂砍4低分，9板4助攻，正负值是-7，依然无法带领球队赢球。为什么？因为有那个男人，他是雷霆的天皇，火箭的救世主，七彩的三双王，湖人的4075大，快船的激情板凳，爵士的双重过渡使者，上天派下来惩罚掘金的暗黑天使 Russell Westbrook。 全场8投0中，怒砍2分，这是洒洒水。他背后的深层逻辑是追求极致的做自己，是一上场就输分，正负值-13，全场最低，一上场就带领掘金反向冲锋的奇形种。真正的快船人，他不需要摘快船。如果说哈登今天对快船的贡献值是100分满分，那威少的贡献值早已爆表，保守估计1000分吧。所以今天赛后，我也是光速给威少献上5星。只要你不在洛杉矶，你就是我心目中的王。最后30秒，当哈登造成掘金犯规，走上罚球线带队反超的时候，你那灿烂的笑容，一如当年在斯台普斯，我在湖人和快船的身上都无数次的看到。真正的欢乐喜剧人 have fun。与威少相反的是麦克马龙，一副如丧考妣的面目表情，真是相应成趣。而岳老师也是面目复杂，人家秋雅结个婚，你搁这又唱又跳的，你该不会是内奸吧？于是最后14.3秒，威少一巴掌把哈登干翻，犯个规好像要杀人，及时掩盖了自己无间道的身份。最后让我感谢主巴茨，感谢他的24分、15板，青天白玉柱一般的坚挺表现，感谢鲍威尔狂砍37分，如同老大转世，也感谢所有快船同仁的付出。二哥，谢谢你们啦！只要我们能苟住，等到卡子哥归来，这个赛季未必不能有一番作为。我等着那天来喝你们的庆功酒。